睡醒的样子哦。你是住宿舍？你住宿舍吗？还是来学校睡了一觉？我们今天应该上什么？有印象吗？糟糕了，老师也忘记了。哎，我那个上次上课有讲了一下期中考，对不对？我的题目继续在发展哦，越来越多了。Take home 就让你们好好玩一玩吧。老师 POM 的分析做了嘛，对不对？POM 咬八牙的时候，然后八牙里面即使只有一牙在做动，也可以产生上百公斤的推力。没有啊？哇，严重嘛！所以我在 A 班讲了，把它映射到 B 班来。好来，哎，我记得谁有跟我说我算错了？是你啊？国成嘛？就上次那个钢棒的。POM 对啊，不是钢棒啊，是钢棒吗？对，上次。螺杆了没有？没有。啊，糟糕了，你看看。所以哦，同样一门课在两个班，不止讲的内容会有变化，连进度都会很难控制。我是第一次这样上课，所以我现在很佩服老陆的，两个班可以都一样。不容易，那需要火候，因为他已经几十年都这样教课，我是几十年轻松惯了那个。好，我把那个 POM 那个到底在哪里？在这里，应该在这个平台的力学分析，这个没讲过吗？这个讲过了吧？啊，最后会那个 POM 的分析。所以不是在这里，等一下，这个讲过了，糟糕了，嗯，有一个 POM 的分析，哦，在螺杆，我把它归到这边来，这能不能开？哇，只能接受了。那我们看一下，哦，他马上把我关掉这样子。按继续对不对？这个从网络上找 POM 的 standard value， 就是这种材料它的一些标准值，直接翻译叫标准值啊，其实就是这个材料的一些 property 机械性质。那 tensile strength 就是抗拉强度 ，at break 断掉的时候的抗拉强度，67到69millimeter 平方分之牛顿，所以每平方可以承受大概6公斤，6.7公斤吧，到6.9，不到7公斤，每 millimeter 平方啊，每 millimeter 平方很小哦，很小，这个。millimeter 平方分之公斤，其实才是比较是工业界常用的单位了，因为它比较有感觉，你知道吗？每 millimeter 平方，我们讲每 millimeter 平方1公斤的话，每 cm 平方几公斤？一个 cm 平方是几 millimeter 平方？100倍嘛，100倍啊，所以就有100公斤了。那一公分平方你就很有感觉了吧？大概你的食指的指甲或者拇指的指甲，在身上找感觉是最快的。所以大概那样的面积可以承受这样的剪断力啊。我们在等一下的分析里面会用到一个值是它的 yield point， 它的降伏强度，我看在哪里？这里，差不多就这个值。yield stress 有没有？降伏强度也是 millimeter 平方牛顿，67到85。我们等一下会用到这个。这里，原来这个我还没讲，我应该已经放在那个网络大学里面。我们那根螺杆从露天买就 T8的导螺杆，
T8它的编号。那你们已经用了，对吧？用在你们的那个平台上面，它直径8 mm，导程2 mm，螺距也是2 mm。首先要问什么是导程，什么是螺距，还不知道嘛？因为这是这门课要教的。螺距知道吧 ？pitch 啊，就是这个牙到这个牙，这个叫螺距。导程的意思是螺杆转一圈它送的距离。那如果是这个职校毕业都知道了，因为你学过了。这个我没讲错，这个螺杆转一圈，螺帽被送的距离叫导程。导程。那为什么会有这2个？因为有一些螺杆是2纹、3纹的，就是它身上有3条螺纹、2条螺纹，所以它转一圈就会送2个 pitch、3个 pitch， 这样懂吗？陆家，你好像还没准备好，我讲的你有听懂吗？就是有一些螺杆是双纹的，甚至3纹的螺杆，那你转一圈，它就会前进3个 pitch 或2个 pitch， 所以导程跟螺距啊，在我们这一根螺杆上是一样的，因为我们只有1条螺纹，这样懂吗？那这边有一张放大的图哈，放大的照片，你可以看到我们用的这根螺杆哦，你注意一下，它的螺纹的宽度1 mm 的，啊，这个螺骨的这个坡骨也是1 mm， 所以它的导程跟螺距就是2 mm， 转一圈会送2 mm， 你们应该已经知道了，我就不用多讲。那我去量了一下它的螺纹的根哦，就是我量到了6.2，我后来看资料，它应该是6了。因为我用那个游标尺没有量得很准，随便量的，所以它的它的牙的高度应该是1 mm， 这个我们等一下都要用到。OK， 它的牙的高度0.9是比较保守一点。POM 的全名认识一下，它叫 Polyoxide Methylene， 我很勉强的把它念出来。你如果化工的同学问他一下，它叫做聚氧化亚甲基聚甲醛啊，聚甲醛在工程上使用的热塑型的塑料，热塑型的加热会融化，它适用于高刚性、低摩擦和优异的尺寸稳定性。我那一天在加油的时候，打开我车子的加油箱的油盖，发现上面写着 POM， 所以又多了一个应用力。我们的工程经验是这样建立起来的，你用过啊，你就有实际上的经验。你今天用过 POM 的螺帽，我们这个学期要想办法把它测出来，这个螺帽到底能够推多少公斤的力？那实际上我找到的资料是小齿轮啊、锁紧的零件、刀柄或者是锁定器，这个材料被广泛用在汽车跟消费电子产品。这个比较特别 ，M16 突击步枪的有一些零件，我知道的是枪托了 ，POM。M16 步枪我用过，在陆战队的时候用过。当年是全国第一支部队采用这个国造的 M16，啊，旧的 M16 我们连上也还有。啊，我是后勤官，我在专管那个枪炮弹药。我当兵的时候是学弹药。所以我退伍的时候是列管分子，我基本上是有能力制造土制炸弹。我从手枪弹一直学到155榴弹炮都学过，它上面的引信啊，用的火药啊。好，这个废话。POM 也可以查得到，这都是网络上就可以查得到的。所以这个时代想要学东西真的是很幸福哈。所以我每次在准备教材都有这种感觉。那米兹比上面找到的资料，米兹比是我用 POM 去找，结果找到的是米兹比。米兹比这是3柱，我们等一下也会再上那个网站去学那个 coupling。这是它的一般特性，它在市面上有白色、黑色，它是染色的哈。然后它的等级，这个黄色的、土黄色的是防静电，
防静电的料里面会加一些导电的铁粉或者铝粉 ，OK。好，它的使用温度，所以其实它不耐热哈，95度。所以你如果让它烫，用那个刚沸腾的开水烫到，它可能会变形。就它的适用温度，但是低温倒是可以耐到-45度。OK， 然后你也可以看一下它的特产。这我刚刚截出来，这等一下我们要用到的数字。那另外我在网络上有找到一个数据，就是它变形到5% 的时候，就本来1公分，本来1公分长，把它拉长5%，多少？1公分的5%是多少？0.01、0.05是多少？50条了。就1公分拉长50条的时候，它的 yield stress 是103 MPa，103个 MPa。好，我们等一下会用这个数据下去算算看。那跟黄铜比较一下，这是103哦，你记得，但是有变形的时候，我觉得这个数据比较有参考价值，因为POM 的螺帽在工作的时候，它应该会承受到一些变形。当然，我们可能不会变形到50条。现在请你注意听，老师就是用我的工程经验带着你去学，去经历这样的分析。就是我们做了一个平台，好不容易做了一个平台，我们现在企图想要了解这个平台到底从理论上可以送出多大的推力而不会损坏。我们今天要做这件事，这个 PPT 是要做这件事情。那我们因为 POM 是第一次用，我也是第一次用，我也是第一次碰到。那我们就来跟其他我们比较熟悉的金属比较一下。如果是黄铜，降伏强度是120，所以其实它不差呢。如果是黄铜的话，才120 MPa。如果是加工的黄铜，会到160，就棒材了哈。铸造的会比较差一点。这也是找到的材料啊，找到的资料。好，我们现在开始来做材料力学的应用。现在这张图看得懂吗？这张图看得懂吗？黑色 POM， 那这是你那一根不锈钢的，号称不锈钢啊，我是很怀疑。他卖那个价钱，这一根会是不锈钢，我是很怀疑。不过我们姑且算它不锈钢。不锈钢它就不容易从这里剪断，对不对？我们现在要分析它的破坏模式，分析它的出力。这一根螺杆在转的时候，我们现在假设 POM 的螺帽被往右边推，懂这意思吗？现在这一张示意图，所以这个螺杆上的螺纹会推 POM 螺帽上的螺纹。你现在先要认识一件事情，这一对运动队在这边工作的时候，它可能发生破坏的地方是在这个。或者在这个地方，看谁比较弱。当马达的扭力送上来了，然后螺帽顶出去在工作的时候，这边它送了一个推力出来，你借由这个推力去压铝罐，对不对？所以螺帽这边会承受一个抵抗的力量。那这两个力量，螺纹顶过去的力量跟铝罐那边抵抗回来的力量，在这边形成一个剪切力，对不对？那这是剖面图嘛？你看到的是一条线，你现在把它3D 化，它变成一条螺纹，对不对？变成一条螺旋面，宽度1厘米的螺旋面，这样知道吗？到这边有没有跟上我？好不好？阿仔，很勉强的点头。这应该没那么难了解，对不对？因为这是螺纹在推螺帽，螺杆在推螺帽，所以是螺纹、外螺纹跟内螺纹在那边交替作用，然后也会有一对剪切力作用在彼此的螺纹的身上，这可以理解吗？然后你们看到还没数过，这个我们那个 POM 的螺帽有一个长度，对不对？我去给它数了一下，里面大概咬了8牙到9牙，就8条螺纹到9条螺纹。
这都是我们等一下要算的数据。好，这是它的剪断破坏的分析哈。所以这个螺旋剪断面会有8条外径是8 mm， 因为这个螺杆的外径是8 mm， 然后宽1 mm 的螺旋面，这第一个你先要认识到。然后螺杆推螺牙的力量，外加的阻力，也就是它会产生的对外出力，在这边形成一个剪力破坏的作用。所以 POM 的抗剪的截面就是一条外径8 mm、宽1 mm 的螺旋面。OK， 那我们现在要算这个螺旋面的面积，把它算出来，拍成 D 乘宽度乘8条，可以得到201个 mm。这是假设8条螺纹同时受力，对不对？那我们现在用变形5%，我是这样假设，当它变形在5%以内，这8条螺纹通通作用上去，因为我们的螺帽跟我们的 POM 螺帽跟导螺杆之间是松松的，所以当力量一作用上来的时候，它会第一条接触的螺纹会先作用力量上去，然后慢慢它产生变形，第2条上来，第3条上来，这是我的想象。那尤其一开始就有4条在作用，不管它，我们现在往下算，假设它8条同时作用上去，那它的降伏强度是103，通常我们找不到它的抗剪强度的时候，就用降伏强度除以2，用它的1半来算它的抗剪，就是用51 MPa 当它的抗剪强度，就超过51 MPa， 这个 POM 的材料会被剪断。也许数据不对啦但是你先把观念吸收起来。所以8条螺纹可以承受的抗剪的力量是，我们就再保守一点，51用50乘以这个抗剪面是201，一乘出来是有这么大的推力，我的天哪，可以推到1公吨。如果这8条螺纹全部用上去的话，因为这个抗剪的截面积很大。好，我算到这里以后，我就蛮放心的，因为再怎么保守，力量应该都够。我们要压铝罐，大概只要50公斤。所以现在我再多加一点更保守的估算，就是假设在8条螺纹当中，同时受扭力之前，同时受力前只有4条变形到5%，那这样也会有5000多502公斤的力量，这已经是个很大的力量。在5025N 以前，它都不会被剪断，就这个意思。那4条螺牙，所以大概有500公斤的推力。那即使只有1条螺纹在承担，假设它的精度真的很差，只用1条螺纹来推，那也会有125公斤的推力。这是我的估算，给大家参考。有没有问题？我提醒我自己把教学的脚步放慢一点。有没有问题？有很多人很认真在抄笔记，我都有放到网络大学的。然后这一个 PPT 我好像也有录了 Evercam， 你们到那个 Trump Class 应该都可以再上一次课的，好吧？这是我交给我自己的任务，就这学期的课，我大概会像这样的 PPT， 让各位把学过的财力、学过的观念用在设计上。然后你将来进产业界，真的有机会设计机器的时候，大概会知道怎么去思考这些力的问题啊，或者在必要的地方要做计算，应该要怎么大概算一下。因为我们后头还会有一个安全系数会放上去，所以你算的时候其实可以大胆一点。
我把安全系数再放大一点就好，这是我惯用的伎俩。好，事实上也是这样的，因为真正在做计算的时候，其实有很多因素我们是没有估到的。想想看有没有问题？我再补点一下：陈胜义、洪辉伦、小倩、伟哲，伟哲没有来啊。伟哲，再来是品燕，再来是常明、立凯、杨立凯。立凯是几号？这里。我刚刚看到了，在这里。都没有问题啊，都没有问题。那个第二组，第一组已经上台发表过，第二组讲那个，讲那个 coupling 啊，对，你们准备好了？那就我先讲啊，都可以哦，这么大方。那你们先讲，20分钟给你。啊？好了，我先讲，你再讲。那同学们可以听2次。那等一下下课的时候，如果我讲到下课，等一下下课的时候你们上来放 PPT。轴连接器你们已经用过了，那你们其实只用了其中一种而已，一种。轴连接器就不用多介绍它的样子，但是你要知道这只是其中的一种。那光这一种，它身上也有很多种变化，譬如说它锁定的这个叫埋头螺丝，或者叫无头螺丝，或者叫指腹螺丝，那是日文翻过来的，指腹螺丝。OK， 轴连接器是学术的讲法，业界都叫做连轴器。所以等一下3柱的网站你会看到它叫连轴器，英文叫 coupling。couple 知道嘛？couple， 情侣叫 couple， 夫妻也叫 couple， 就是一成对的意思。那 coupling 的意思就是要连接两边的意思，你们已经体会过这个东西。那来注意一下它的重要规格，期中考会考你。coupling 的重要规格有哪3个？第一个，它要能够允许一定的错位，就是你在选 coupling 的时候一定要注意。然后这个错位上面等一下从3柱往上你就可以看到，这个错位有3个：偏角、偏心跟轴向位移。它可以承受偏角，就2根轴，有一根以这一根水平来看，另外一根是跟它成倾斜的，这叫偏角。第二个叫偏心，两个心没有偏角，但是不在同一条心，不在同一条中心线上，那有可能的代志，所以才需要 coupling。2个轴绝对不可能对在同一条中心线上，这样讲比较干脆。讲同心不太容易体会。我们在画设计图的时候，就一条中心线，然后把2个零件摆上去，但是实物上是不可能办到的。那这中间就需要一个 coupling， 就这个意思。再来就是轴向的位移，你在安装2个轴的时候，它面对面会有错位，面对面会有距离的偏差。coupling 的重要角色就是要把这3个偏差吃掉，把它揽在身上。因为左边的轴跟右边的轴各自有各自的刚性支撑，通常就是 bearing， 通常是轴承把它撑住了。所以这2根轴的中心线不可能完全对在同一条线上，那这中间的差异就靠 coupling 把它吃掉，这不难想象。第二个重要的规格就是它能够承受的转速。我跟你讲，据我看到的规格，它都可以到上万转。所以基本上在设计上就不用考虑，就一定能够满足。
就市面上买得到的 coupling， 它都可以到上万转。我看了结果，这个几乎可以不用考虑，因为我们很少设计到上万转速的东西。啊，讲真的，机器到了上万转，那真的是另外一门学问。机器的转速如果到上万转，那是另外一门学问。很多问题会跑出来，不只有震动而已，摩擦、热，还有一个根本看不到的，叫做共振。共振的问题都会跑出来。再来一个重要规格是扭力，想也知道，这样的一个零件要把两个轴的扭力做传递，不管左边传到右边，右边传到左边，所以它的重要规格就这3个。这个用想的也知道，就怕到时候你真的在设计的时候根本不知道。我不晓得是真的还是假的，这一个20块就可以买得到，这是什么世界啊？我每次看到这种价格都有一种伤心的感觉，因为我们是搞制造的，我们是搞机械，那我们那么辛苦把一个零件做出来卖你20块，这20块还包括可能是大陆做的，然后船运到台湾，然后仓储了一阵子，放在仓库里面躺了一阵子，还要运费运到你手中。所以这个世界真的全球化，讲真的，全球化不晓得是真的是好或不好。那这一次的疫情真的会对全人类造成这个全球化一个很大的反思。其实各位可能不知道，从头到尾都一直有一个反全球化的势力，只是抵抗不住全球化，因为现在这个资本主义的世界，对不对？因为全球化才有口口可以赚。Starbucks 在全世界的大城市里面赚钱，但是它的咖啡豆在咖啡很偏乡的地方可以用很便宜的钱把整个山头的咖啡通通买下来，这就是全球化的效应。简单讲是这样，所以资本家变相的经济侵略，其实这在人类社会上是会造成问题的。我岔出来演讲一下，你们可能都不关心这些议题，其实我早年也不关心。我渐渐知道这个议题。好，那你们用的叫做绕性 flexible 的绕性的轴连接器。另外一个要注意的是它的安装方法，就是它跟2个轴之间的固定方式，有用指腹螺丝直接顶着轴的哦。我要再提醒各位，如果是这种直接顶的，你的轴上面一定要用戳刀戳出一个小平面，不然它一定会咕溜咕溜，对不对？久了以后它一定会滑掉，它一定会滑掉。所以你一定要加工一个小平面，加工一个小平面，让这个指腹螺丝去顶住它。那你们用的是2个120度的指腹螺丝嘛，对不对？有加工平面的举手，应该没有了，因为你一边是直接顶着马达的平面嘛，另外一边直接顶着那个螺牙嘛。其实你那个螺牙可以拿去加工的。不然迟早会松掉，不管你锁得再紧，迟早会松掉，因为你现在还没有受力，你只是在那边无负载运动，对不对？你现在还感觉不到那个扭力的传递。常见的安装方法就是这2种，主要就是这个指腹螺丝标准的指腹螺丝，顺便学一下。我必须跳出来跟各位讲一下，这是老师学生时代没学到的，因为课程上没有讲。我当了工程师以后，看到日本的设计资料才知道，标准的指腹螺丝要间隔120度，然后这里面有一个力的分析，就是用这样2个指腹螺丝顶下去，中间被顶的这个轴可以被顶着最牢靠，所以你这顶下去的这个地方，如果你再用那个戳刀戳出两个夹120度的平面的话，你这样的安装才是最标准的安装。就这样顶过去以后，会形成3个力夹那个轴，这样可以体会吧？3个力顶住那个轴，那3个力会，假设你那个平面磨得好的话，3个力这样一顶，它会刚好把这个轴顶在中心线上，这样。第二种是
制造一个人为的紧配合了，有这一种轴连接器，它是利用材料的弹性这样，弹性变化，然后这个是一个六角头的沉涡螺丝，这边有螺牙，然后轴伸进去以后把它夹紧，锁紧 ，OK， 这是常见的两种安装方法。再讲一遍哦，这只是针对这种绕性的轴连接器。那我们来看一下，看它会不会连过去。哦，哎呦，今天网络比较快啊。来，这是全世界的机械工程师都会参考到的一个日本一家很强的网站、很强的公司，叫三柱米兹比。我开学的时候就介绍过。那这是一路点进来，从首页工厂自动化零件、传动零件，这是它的归类了哈。这当然属于传动零件里面的连轴器，看到了，它叫做连轴器，所以你不要看不懂哦。你在课程中课本上看到的叫做轴连接器连轴器，差一点点而已哦。好，它有标准型的，这一样哈，也是这一家它的分类。这一家公司不是制造这些零件的公司，它是一个平台，它是一个平台提供各种机械零件，包括气压零件、电的，通通有。那刚性的，这个你也买得到。我们以前做连接器都自己做，就用车床加工，把外径车出来，然后用尾座钻2个洞，在端面钻2个孔，看你两边的轴径是多少，然后再拿去钻孔攻牙。以前都自己做，这是刚性的哦，这没得跑。那你2个轴哦，就要被迫要在同一条线上。这个时候2个轴的安装就很重要哦，很重要。然后这一家米兹比把万向接头也归到它这一类，也叫做连轴器。这并没有错哦，这个万向接头本来就是连轴器它连接2个轴。你知道这个东西在哪里吗？车子4轮传动车一定至少有2个，那前轮传动的也有，就是引擎出去要传到2个前轮，那边也有2个万向头、万向接头。再来是链条型的，这个是重工业用的链条型的。好我们用的是这一型。你看哦，标准型再进来以后又分这么多型，我不会再讲了，就这样让大家看一下，各位有兴趣进去看一下。再来，现在的工程师也轻松多了，坦白讲，你即使不懂规格，你今天如果熟悉了这个网站，熟悉了这个网站以后，你注意看它的筛选条件下面就是所谓的它的规格，这些就是它的规格，这么多那你现在假设你现在要选一个轴连接器，我现在就 demo 一下。第一个就是我们刚刚讲轴连接器，它必须吃掉几个误差，对不对？几个公差。第一个是偏角，你打勾；偏心打勾；轴向位移也打勾。它这个平台会自动帮你挑了，自动筛出你要。然后我们要选标准型的，再来容许的扭力范围，它是牛顿米。来了我们这一颗到底是几牛顿米？放摘，你们随便点一个，再来，这里有出现，再来孔径我们是8嘛，一边是8，一边是6。D1 是8，D2 是你们的马达是5还是6？6，你就勾起来。在这样的网站上面，透过它设计的这个筛选条件，其实你就是在 run 规格了。那以前没有网络的时候，老师在当工程师的时候，都要用这种纸本的卡套录，翻到眼睛都脱窗了，就要一页一页去找。
现在它是用平台自动帮你筛选。我们继续往下，外径，我刚刚上课前看了一下，我们的外径是16，它这边其实没有，我就够20好了。再来尺寸图，全长30，只剩下这个可以挑。越到后面你越没得挑了，因为它从它整个资料库里面，根据你的条件一路筛下来的。所以也许我要把刚刚的扭力范围，对，我把我的扭力范围挑小一点，也许我的外径就可以。它怎么恢复啊？还是只有20。好，我们往下，长度变成30，你看它的最高旋转速度范围10000转到78000转，所以根本我们很少用到那个。然后你可以选高扭力、低惯性。所谓低惯性就是它的 I 值比较小的，材料剩下铝而已了，这也没什么好挑的，对。然后，如果你有注册他的会员，我上次好像有讲过，你可以直接跟他要2D、3D 的图，他会给你。你不是会员，他不会给你，这样，然后他会告诉你交期，结果他选出来就是这2类，你点其中一个进去，把它关掉，这详细的规格就出来了，3D 的预览图。这个我有没有 demo 过？这个网站，米兹比的网站，有没有 demo 过？这个你们看过吗？跑出来了。今天网络比较快，有吧？有看过吗？没有。这是剖面，就是这个轴连接器的剖面，你可以让它旋转给你看。现在卖东西的网站做到这种地步，看它的实体、线图、实体图，把这个关掉，让你拉着看。基本上你如果用它的零件，你不用再画2D 的图，你也不用画3D 的图，你只要是他的会员，他直接把他的3D 图丢给你，资料档丢给你。Pro 1叫什么档 ？Pro 1的3D 档叫什么档 ？X 什么？反正他会把 Pro 1或者 SolidWorks 的档给你这样。好，这是顺便用 coupling 来介绍这个3柱的网站。我在我们班第一次介绍3柱网站吗？我们之前介绍过了，对，我已经有点精神错乱了。那我们用的是这个，因为我跟你们讲过，米兹米大概是我们到这一家叫5联，在承德路2段138号。5联轴承专卖轴承类的东西。5联，我们的轴承都去那边买。因为你是在做雏形机，不是在做商用机，所以先把功能试出来。这个时候比较不计较元件的性能，我们先都功能，除非你真的是那种高转速的计较，所以我们通常会先买便宜的东西来试，这是研发的惯用的方法。那各位现在已经装在平台上的这个 coupling 是这一型，不晓得你有没有查到？因为5联的网站其实很 low 啦，没有这个表。你现在抄一下，你们的规格是 SCT-16，16是它的外径，大 D 在这里，大 D。然后它的小径我找半天才找到，它的 D1
跟 D2 分别是大小径啊，大径跟小径。你可以看到这里，它的 D1 跟 D2 可以让你从4到8之间去选择。啊，我们刚好是一边8一边6。哦，那个伟成学长帮各位选的，一边8一边6。然后那一颗轴连接器是9.8克，其他的机械尺寸在这上面的。OK。这是5连轴承。这是我那个时候还没有找到5连轴承的时候，在三柱的网站上找到的。你看到它叫做 CPL 是铝 ，CPLS 是 stainless， 这是标示的它的材质，然后它就比较完整了。D1、D2 它有 H8， 这是公差 H8。然后呢，它的尺寸就画得很详细了哈。这边，然后你可以找到它的尺寸表，在三柱的网站上可以找得到。我把它做在 PPT 里面让各位看一下。比如说我们找的在三柱里面对应的是 CPL 铝合金，然后固定的螺丝你顺便也记一下 SCM 是弱木钢，铬木钢 SCM 435，这是合金钢。然后本体有经过阳极处理，固定螺丝是一种染黑处理，染黑处理是一种防锈的处理。你用过六角承涡螺丝，如果是黑色的那种处理，通通叫做染黑的处理，染黑的处理。我们用的是第一是16啊，我没有裁到 ，OK。好。这是我最近看到的一部 YouTube 上面 Benz 的豪华巴士引擎的万向，接没有改到，它的万向接头，这是人的手。你们知道游览车游览车的马力大概500匹起跳，500匹的游览车算很大，那你就可以知道那些跑车做到1000匹，那根本就是起笑，为了追求3秒可以加速到100公里，所以那马力要颠到800匹、100匹。GTR 大概600多匹，600到700匹。那个日产，全球闻名的CP 值最高的跑车。GTR 各位知道？好，还有2分钟下课，有没有问题？刚刚我第2次点名的同学我就不算你迟到。下一次我在这边再讲一次，下一次钟声响我点名你没进来的，后来我补点你才来的，我就会直接勾迟到。你如果迟到超过10分钟，我今天是比较晚补点的，你如果迟到超过10分钟，照学校规定，你那一节课就算旷课。我还是要给这个压力，不然你还是善送。好，我们的 coupling 就讲完了。那各位翻开课本，顺便提一下，课本的 coupling 第4章，第4章是讲轴设计跟轴的连接器，然后有一节，第四章我觉得它的编排的很不好，会让人家精神错乱，不晓得他在讲什么。不过这本书的好处就是，像那个现在翻到4至16页，4至15、16，翻到了吗？你可以想象刚开始轴连接器一定是4至14页的那种凸圆刚性的轴连接器，用2个凸圆，然后把2根轴对锁起来，这样。刚开始一定是这样。后来我发现说2个轴很难对到心的，慢慢的就有这种套筒型的，第15页，然后爪形的，然后绕性的，也就是容许的偏差越来越大，容许的错位越来越大的轴连接器就出来了。
那扭力比较小的这种轴连接器，绕性的轴连接器就很多可以选的，有管型的。那你如果问老师说什么时候选这种轴连接器啊，什么时候选那种轴连接器，我坦白的告诉你，我也不知道，我真的不知道。那我们比较常用的就是现在选给你们用的这种，就是夹缝型的，4支9足的这一种。那课本也把万向接头并到轴连接器，它本来就是轴连接器，那它是很夸张的，可以容许2个轴成一个非常大角度的连接，对不对？角度很大啊，所以角度再大到更大，就会要变成万向接头，变成另外一个名称。所以轴连接器是一个比较上位的名称，对。啊，我要讲的下课前我要讲的是4至17页有一个临界转速，有没有？它的概念是什么？临界转速，硕成，要不要留给你们讲？你们会讲临界转速吗？会讲到吗？会哦，那留给你们讲，刚好下课，休息一下。